高雄旗山区则是有一名老妇人，她误相信了朋友传来的假讯息，以为没有打疫苗就没有办法领钱，也担心自己的毕生积蓄都存放在邮局无法提领，冲动之下，她找了邻居开了一个小时的车程下山，到了邮局想要解除定存，把500万全部领出来。柜台人员也看到这笔钱金额庞大，怀疑妇人是否受骗上当，因此赶快报警，找来警方一起来劝她。一开始妇人还执意要领钱，直到邻居赶到了现场，三个人共同解释，才让他打消念头。你看我爸爸呢，外婆当片都爱用啦，用什么回啦？用什么片别人敢讲啊？老妇人站在邮局柜台，执意要将定存的500万元全数领出来，庞大金额让柜台人员惊觉不对劲，担心妇人受骗，赶紧报警。哦，你若是说没有打疫苗，他不让你领钱，你知道吗？有这个问题，所以他是讲说台湾没有这个问题啊。眼看妇人不听劝阻，就是要领钱，远景只好持续等待，直到妇人邻居抵达现场，这才知道原来都是假消息惹的祸。这是为老岁仔人的观念跟他们的观念不同。事发的18号中午，高雄旗山区一名赖姓妇人误信朋友传来的网络消息，以为没有打疫苗就不能领钱，生怕毕生积蓄就此无法提领，急忙请邻居开了一个小时的车到邮局想解除定存，全数领出带回家。直到柜台人员、远景及邻居三方不断承诺没有这件事情，他才终于放心，打消念头。接获来源不明或未经查证的疫情资讯时，可先至卫福部官网上的澄清平台。随着网络发达，假消息也四处流窜，所幸这次妇人只是想提领出来，并不是遭人诈骗，但接获任何消息还是应该先查证，才不会白白上当。谢天元、韩小志远高雄采报道。